六十二，得之欲者，撒手藏事，是为正见；握欲而不舍，皆无手把之于心。天下众祸，群力如是，人类无何发展也？一个人得到荣誉以后，应该立刻将此荣誉藏起而不执于心，重新继续奋斗努力，为人类继续做出贡献，而不能把自己所得的荣誉把握住不丢。即使把握住不丢，整天躺在功劳簿上生活，即成固步自封，不再谦虚学习，努力奋进，也就不会做出新的成绩。如果天下的所有人都是如此的话，得到一点荣誉，就抱着这点荣誉自满了，什么都不做了，再也不去奋斗了，那么，整个人类社会就不可能有任何发展了。